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個溫暖的廚師。您一定想不到，把絲瓜和油豆腐放一起炒，做法簡單到離譜，不用複雜調料，低脂又下飯，就連挑食的孩子也能吃上一些。特別是在這個炎熱的夏天，媽媽們一定要學會這道零負擔的美食搭檔。先來處理這個最主要的食材，買的是這種細長的絲瓜，不小心給它弄斷了。來看一下，這個肉質是特別鮮嫩的，用削皮刀先把表面的薄薄一層外皮給削掉。絲瓜皮也是很有營養的，但是呢，它的口感不怎麼好，比較粗糙，所以刮掉薄薄的一層就可以，這樣既不浪費，而且營養也不會流失，做出來的菜品也會更加美觀。放置菜板上面，先切去2頭不要，然後再切成滾刀塊。絲瓜是夏天特別好的時令蔬菜，水分特別足，熱量還很低，吃起來沒有什麼負擔。它含有豐富的維生素 C、B 族維生素，還有鉀、鈣多種礦物質，裡面的膳食纖維可以促進腸道蠕動，幫助消化，改善便秘。高鉀低鈉，平時多吃一點，對身體代謝很友好。絲瓜自帶的植物粘液也能給身體補充不少活性營養。夏天吃絲瓜還可以清熱解暑，清淡潤燥，老人小孩都適合吃。全部切好以後，放入大點的盤中。想要絲瓜鮮嫩，翠綠不變色，接下來可是關鍵點，加滿清水，再放一點點鹽和白醋，稍微浸泡一會兒，這樣既能保持絲瓜的翠綠顏值，也能把絲瓜表面的粘液清洗乾淨，做出來的口感是極佳的。泡絲瓜的空檔，我們來處理油豆腐。一大早買的，浸過冰箱，所以顏色看起來沒有那麼亮。因為現在氣溫畢竟比較高，不保護好很容易影響口感。我這裡買了2塊錢，隨便從哪個角落用剪刀剪上一小刀就可以，這樣做出來的豆腐就更容易入味。處理好以後先放一邊。這時我們的絲瓜也泡好了，裡面的粘液基本上已經出來了，這樣處理下菜品會更清爽。再用清水給它清洗乾淨，然後控乾水分備用。接下來將鍋燒熱，倒入適量的食用油，油溫稍高一點，把切好的絲瓜下鍋。切記這裡炒絲瓜不要放鹽，要不然是很容易出水的。開最大的火給它翻炒均勻，這樣炒絲瓜不容易變黑，吃起來也會更香。炒個1分鐘左右，像這種綠油油的，先給它過濾出來。鍋裡面的油不要倒掉，放上一點提前切好的肥肉，開小火慢慢的煸炒，把裡面的肥油炒出來。再放一點瘦肉進去，稍微翻炒一下，炒變色。再放一點薑蒜片進去，炒出香味。來1大勺的黃豆醬，繼續翻炒一下，炒出醬香味。這時候就可以把我們的油豆腐全部倒進來，開大火快速翻炒，將它均勻地裹上料汁。然後加入小半碗清水进去，煮2分钟，讓油豆腐快速的吸饱湯汁。
這時候的油豆腐已經煮軟煮透了，最後把絲瓜下鍋，再加點紅椒片進去，調味就比較簡單，加一點胡椒粉、松茸鮮和食鹽。炒制時注意用大火炒，因為絲瓜水分比較充足，用大火既能锁住絲瓜的脆嫩口感，又能保留營養不流失。邊翻炒邊用按壓的方式，這樣速度會更快。看着絲瓜在鍋中漸漸變軟，顏色依舊鮮亮，讓所有調味料化開。翻炒的時間也不能太長，控制在1分鐘以內。最後來點水澱粉勾芡，撒一大把蔥段，來點明油，炒到隔壁鄰居都能聞到香味，咱們就可以美美的出鍋啦。一道色香味俱全的家常小炒絲瓜燒油豆腐就完成了。親愛的朋友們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阿健每天分享簡單實用的家常菜。要是今天这道絲瓜燒油豆腐對你廚藝有所長進的話，記得給阿健點個 like， 或者評論轉發出去，讓更多朋友看到。非常感謝大家支持和鼓勵。鮮嫩多汁的絲瓜裹着鹹香的豆腐，甘甜解膩，美味至極，口感層次非常豐富。絲瓜會吸出部分水分，既能保留脆嫩的口感，又能吸收醬汁的味道，清爽解膩。油豆腐經過燜煮，吸飽了湯汁的味道，裡面軟軟的，但仍然保持劲道的口感，這樣低脂又下飯的神仙組合，大家學會了嗎？快把這份美味分享給好友吧。無論是減脂期、解饞，還是日常乾飯，它都是您的不二之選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這，咱們下期見。視頻最後祝大家天天開心，8顆牙齒曬太陽。